竟然在这个时间点刷到我，那恭喜你小子又走运了。他是深夜失眠必刷的荒野建造，看完保证让你美美睡个好觉。话不多说，直接进入今天的睡前小故事吧。此时映入我们眼前的是年轻小伙，名叫克雷，因始终未能寻得合适的工作，故而决定停下匆忙的脚步，择至野外搭建一处栖居之所，去感受大自然赐予的舒适与静谧。得益于前几天刮风下雨，森林里的许多大树都轰然倒塌，这恰似上天赠予克雷的厚礼，为他备下了充足的木料。随后他利用麻绳在两树之间反复缠绕，将原木牢牢与树干捆绑起来，稳稳托起木屋的根基。接着他将等长的原木逐一安装在底部支架的上方，利用基础梁形成高差，打造出结实且工整的原木地板。完事后，克雷仰头望向树冠间隙漏下的光斑，擦了把额头的汗珠，又扛起沉重的横梁，然后借助麻绳将横梁缓缓吊至高处。此刻的横梁宛如一条银灰色的巨蟒，盘踞在林海